特别那个水落大大声，哈，房妈非常的敏感，比如咱这种地主的现金，不管是拢讲来甲存个满厝的，满厝的啊。你看那房妈家吼，一过来咱就土埔这边安尼哦，对啊对啊对啊，都非常的济的啦，对啊。拄则我强调过，这是拢来自咱台湾全省各地的啦，是的。种地主拢带动专家，啊，因为咱的全体安尼啦吼，你看嘛，咱的全体啊，特别那咱的六房妈来甲伊祝寿安尼啦吼，啊，恭祝着咱的六房妈咧万寿无疆，幸幸寿吼。是的。专家方来遮拜拜，当然啦，新人去求我一点丁香啦吼。哇，你看咱遮这里老的当中哦，啊，人数遮济啊，大家配合动作嘛拢做好个咧。对啊对啊。你看咧拜拜嘛，咱一批一批慢慢来来个咧。是。所以讲咧，六房妈，要庙个咱遮种地主，家家户户啊，拢种平安顺时大进财啦吼。是啊。而且咱都非常老的，咱进行咧做得安排遮济工啊吼。嘿。吓，佮别个咱精彩，啊，咱来今日暗会吼。有。所以讲咧，第一只咧，啊，不但来拜拜，还佮有当看老的咧。有选择性啦，有咱遮水姑娘，伫遮来甲做安排哦。嘿，这不一定要看看有袂啦吼。嘿，这也是咱遮时代的感慨吼。谢谢。你看，特别无熟料，从我来遮，咱咧行走卡咧，吓，咱咧休息啦，安尼哦。开这个。哎，水的水的水的有啦吼。嘿，较歹就无安尼啦吼。有，一定的啊。钱开一定爱赚啊。对。只要挑选着上水的来的啦吼。没错。嘿，所以讲咧，人方嘛，哎呀，比如着咱遮地主，大家拢做平安顺心大吉。好啦，谢谢，有这么好的歌声，赶快特别过来给做安排。好，继续安排，咱国客一张票。好啦，谢谢，今天是今天的晚宴嘛，来今天拜拜，多谢张哥啊，特别变变变，要唱小品哦，唱唱民俗。肉圆，过来拜年，欢乐，欢乐笑对吧？加油，上房祝贺。Yes.
无想拍出来水，相当趁钱那趁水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来一年好两年好，为你家财务进步，一出人生，代代拢出个好子孙，会当把祖传承孙，年年拢会当有子孙，谢谢。